本节目由匠心实力派豪华驾乘更自在的广汽本田冠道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怡宝至本清润菊花茶联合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匠心实力派豪华驾乘更自在的广汽本田冠道冠名播出。窦文涛老师，其实以前见过，这次来呢，带着对上一次其实挺好的回忆，又来做一次新节目。哎呦，张老师，哎呀，张老师这身穿的可好，就为你这个对演出，我也专门弄了一身，待会儿您给评点评点。哎呦，不敢当，不敢当。哎，你好，马家辉，我还没介绍啊，幸会，张永和、马家辉。我有您的大作，白色封面那一本，好久以前的哦，对，想拿来签名。哎呀，香港著名作家。4大流氓文人之首。我现在一听这名字，家辉什么的，香港人，就香港人。哎，张老师现在住北京时间长吗？现在是，可能有变化。去香港。哦，真的。啊？好啊，那以后不在国外了。对，想是这样的啊。没香港去了加州，永去了特别那2个城市，反正要领了钱嘛。哎，麻省理工学院是建筑学院还是建筑系？我那个当建筑系主任。我觉得香港就其实比较符合您那个理念。那城市很容易逛啊，哪到哪。对，在香港一天能办8件事儿，行吧？咱们要该这个你们这是广告赞助是吧？对，你喝好喝啊，好喝是吧？行，徐老师给你点广告费啊。哎，今天太感谢了啊！这累兄，这是专门为了搭配我们张永和老师，搞得非常累。对，我说您对男的都这么挑剔，想要给您找一个搭档，您这选来选去，我喜欢徐磊。当时吧，我还没见过徐磊，可是见过徐磊的画。哦，我想这人生活一些细节一定比较讲究的，否则画不出那种画了。而咱们2个那个各自做了一个作品，我们都在一起在故宫做的那个书房的展览，然后2个人的概念都有着异曲同工哈。对，新的旧的哈，这个中西结合。所以你看，咱们这个凑一块儿4个老男人啊，但是我先得解释一下，我为什么穿成这样。张老师，我平常可不这么穿，是为了您的安排。他们说这建筑大师是吧？麻省理工学院建筑系主任啊，咱们这张永和老师。但是呢，他有意思的地方，他不大聊建筑，说聊聊男人穿衣服，说爱穿衣服。哎，我觉得您这词儿就挺有意思，就是爱穿衣服。家辉，你觉得你算不算爱穿衣服的人？我会注意，我不能说爱，因为以前呢有人访问过我就说什么，他用调侃的语气来问的。哎，马家辉，你好像粤语叫好貪靚啊，貪靚就是愛美什麼。我說錯了，我不是貪靚，我是怕醜。
因为贪恋的时候、爱美的时候是很好的事哈，美嘛哈，可是需要花很多时间、精神，还要去 acquire 去获得知识嘛，对不对？怎么样才是美？哪个质地，哪个 design 哈？我没有这个能力，也没这个时间哈。可是我怕丑，我就用衣服、用打扮来把自己所谓的弱点把它盖住嘛。举个例好了，我手很细、很瘦，毛多，所以我几乎从来没有穿短袖衣服的。世界上只有一个女人看过我穿短袖衣服，那是我家的菲佣。OK， 我老婆都没有，老婆都不看，老婆我都老婆谋男台啊，是吧？第一个我不准她看，第二个我脱了她也不看啊。那只有我菲佣没办法嘛，经常要家里要照顾我，对不对？所以在我看来呢，我班门弄斧哈，在孔子面前说《论语》哈，我说所谓穿着打扮2个字关键，得体，得体啊，那体可以是身体的，可以是场面的。我们去运动就穿运动衣吧，去喝喜酒，你总不能去个丧礼穿你这件外套吧，那就不得体。对，但是你看，我为什么我一定要跳个色儿啊？我就知道你们肯定都得穿深色的。哎，建筑师，这个张老师，这您可以说说，为什么这建筑师感觉都穿黑色？对，是个比较新的传统啊。在50年代的时候，如果是美国东岸的一个先锋建筑师，实际上穿的是5颜6色的哦，因为他们当时是刚发现那个北欧芬兰的那些印花布，所以有一个建筑师呢，这建筑师是当时哈佛建筑系的系主任，他和他太太根本开了个店，就在剑桥，美国剑桥就卖这衣服，他们自己也穿。我记得那文章就是说，你要在街上看见一个穿的花里胡哨的，那是个建筑师。但后来服装所有设计师，包括慢慢的艺术家，都是一身黑，是好像我觉得有点不对，因为都好像那一身黑嘛，实际上是一种这种好像有点清教徒的这意思。可实际上这些人，当然我们这些人都不是。画家，你看开画展，我发现徐磊也经常是就一身黑，为什么呢？不同的画家也不一样。你比如说那个有一个过世的画家丁雄泉，他喜欢画鹦鹉，画美人，他有一个外号叫采花大盗。我去参加他的展览的时候，他就一身的画衣服。上面是鹦鹉的图案什么的，就跟他的画是很和谐的。他美人情画也不一样，那还是建筑师给人的感觉，更一致。对，我知道，就是好像谁还搞了一个调查，问一些世界各地的建筑大师，说为什么建筑师穿黑的，各自答案很不同。哎，你给我们说，这是阿姆斯特丹的，这是什么名？这是Ben van Berkel。这是个大建筑师，是，他好像是穿一身。他的答案是，这是从日本开始流行的。还有圆眼镜，还有圆眼镜，圆眼镜，对，为什么要圆眼镜？这圆眼镜呢是有一个传统实际上咱是有一个就是现代主义大师叫勒柯布歇。勒柯布歇，他呢几乎是在设计他最后一个房子的时候是在威尼斯。在威尼斯那个广场边上有一家眼镜店，他也爱逛街。他逛到眼镜店里呢，左看右看都看不上那些设计。眼镜店老板就说：“那干脆你来设计。”他就设计了一批那宽边的大圆眼镜。那反正是一个明确的起点，在这之前好像没那么绝对。那贝聿铭先生也是圆眼镜，对圆眼镜，对。所以我就说咱们这个张老师我听咱们女的说他就爱带着一帮女的逛街，而且就逛到世界各地都是他还不是说逛那种什么那种大牌子，都往往是那种设计师的小店，了如指掌。不敢说了如指掌。不是，我先越来越不行了。对，我先说完这些建筑师的答案为什么建筑师穿库哈斯，咱知道了是吧？他还好，不老穿黑。他说，对，你看，他说我从不穿黑色。然后呢，还有这么一罗马的建筑师福克萨斯，他穿黑的比较多的。他的理由是因为他们不包含任何的幻想与想象。
是吧？就黑色没有任何别的想象，就是无嘛。就是无啊，然后魏延武是这个日本的建筑师了。黑色的衣服可以强化你的个性，哎，这个他穿各式各样的衣服是吧？他喜欢穿衣服。这个，所以答案也没什么个性。还有个就青木纯啊，说因为建筑师是一种共产主义者，这个我们可以想象。奇妙。还有一个伊东丰雄，东京的，喜欢穿衣服。哎，他说我一直想明白为什么大家都穿黑色，如今我也尝试着穿鲜亮的颜色。可惜不巧，我今天还是穿了黑色。他穿白的。这个是谁啊？这个叫 Wolf Pricks，对，是个维也纳人。维也纳人，他可能穿黑的多一点。对，但他的理由也很有意思，因为他们畏惧明天。哎，这个是也太都是说法，都是说京剧嘛。赫尔佐格说：“我想不到任何与黑色有关的东西，难道就是因为太多建筑师穿黑色的缘故？”还有一位的答案最有趣了，这 Odile Deck 女建筑师哈，女建筑师，她说，因为精神病人的周围一切都是白色，这就叫建筑师精神病。她的化妆都是黑的啊，它的黑的东西啊，它可以吸纳一切。你比如说有2个颜色，一个金色，一个红色，这2个颜色是压不住的。你怎么配它压不住它，只有黑的，只有黑的。有理论。你比如说那个大漆家具，黑的大漆家具，你红的往里面放，金的往里面放，它都能压得住它。所以这个它既是个无，它又是个深刻，又是个深邃的东西。对，其实呢，我自己感觉啊，现在这个衣品这个词儿啊，在网上特别常见。你像我们家辉啊，经常的这底下留言说家辉衣品好，家辉衣品好。我对您说的这个爱穿衣服啊深有体会。我自认为啊，我不大懂这个搭配，也不大会穿衣服，就是我认为通常就是衣品不大好吧，我经常不知道该穿什么。但是呢，我是爱穿衣服，穿得高兴。哎，我能理解您这句话。您说这个，而且大家一般说啊，说这个衣品呢，或者说穿衣服，感觉都是女士啊，或者是身材好的、年轻的。那你说像我们这个老男人喜欢穿衣服，这是个什么调调？这什么调调？刚才这个马家辉说的一个字啊，我觉得是非常重要，就是得体。因为得体，我给翻译一下，实际上是穿衣服要有一个基本的尊严，其实得干净非常重要，然后当然如果你要有条件穿的合适，那也是上一大步台阶，那就更得体。再几个台阶之后就到了穿衣服就是自娱自乐，我觉得这个呢就不是穿给别人看了，人家怎么想也无所谓。甚至可能自己偶尔看到镜子里的样子，呀，怎么那么逗啊？对，就笑了。所以我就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经历，就是在东京，就是我也喜欢逛街嘛，就进那川久保玲那 Comme des Garçons 的店，看见有一双传统的网球鞋，就咱们年轻的时候那种最传统网球鞋，但是鞋尖拉出去大概可能有这么长。哎，我觉得这鞋太滑稽了哈，谁会买这鞋？我就觉得这简直这个设计一定是没有人会喜欢的。下午建筑师开会，一个日本建筑师就穿着这么双鞋来，那他走路要一甩一甩的，可是满脸的严肃。这个我当然就是我其实是佩服他，极其不协调。我当然作为一个观众，我觉得好像也不太对，但是跟我一点关系没有。我估计他自己感觉特好，所以我得学点这个。我学点这个，我就发现咱们这个张老师啊，哎，你得拿这一组图片给我们讲一下。哎，我特爱听他讲这个。你来，我特别快的讲。哎，对，这吧这首先吧跟那个照片特别有关系。所以我看各式各样的照片，肖像，就人穿衣服，所以我这个实际上是有代表性的一个。我并不感兴趣这个他的衣服好看难看，因为我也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这是他的衣服，这不是 cosplay，
今天啊，太多的人穿衣服是 cosplay 啊，所以这在当时的人就是这样。你觉得 cosplay 和它的区别就是这是他的衣服，对 ，cosplay 的衣服就是那不是你的衣服，没错。那你这是表示对 cosplay 有点意见吗？他是玩嘛，他不是就是就不是自然的，不是自然的。你看一下你看哈，这张自忠啊，张自忠啊，张自忠呢，当然他的相貌是一回事哈。你看他当时那领子，那个穿法，这不算中山装吗？应该是，可是像中山装基本就是欧洲军装过来的，而且可能就是德式军装。但是他好像跟那个清皇帝做的那个小翻领也有很类似。他是像那个在咱们中国的高领，其实也是这样的。所以咱们再看哈，再看这个就后来就穿美式军装了这是我舅舅您舅舅投笔从戎。当飞行员打日本鬼子去了。对对，我里边有没有您父亲？有。是他父亲是著名建筑家这个张开济，像是这个革命历史博物馆天安门广场上的都是这个张开济先生十大建筑设计的。是钓鱼台还有天安门广场那个观礼台。对。这一组老照片是一个德国摄影师他是叫桑德尔吧，给桑德尔。他的主要的工作呢是在2次世界大战之间，他实际上怎么回事？死太多人了，那城市里剩多少人，重新统计给拍证件照。他就把这些人就是一一记录。那其中像这张照片呢，就是我知道就是山本耀司，他说他喜欢桑德尔，其实呢他最喜欢的就是明确喜欢的就是这张。那这个人的身份呢？是吉普赛人，就是德国街头的这么一个。对，实际上是吉普赛人嘛，是个流浪汉。那个人呢，可能是个中产阶级。然后再看下一张，这个人哈，为什么给大家放？建筑师。当时就是这样，大概20几年啊。好，就这些照片呢，其实当然就到老乔，就到我父亲这儿了。这是您父亲和您吗？和我哥。和你哥啊。张开济先生。对，我父亲穿这个衣服呢，这几年？我估计60年代60年代早期啊。是不是一件咱们平时的这个所谓西装外套？是画图房里穿的。实际上是像你们画家是不是也有一个长的那么一个叫什么呀？等于工作服大褂似的。大褂。对，但这领子跟您今天这个有点像啊，小翻领，有传承啊。所以这个据说我现在我父亲不在了，这件可能还是他自己改良的，这并不是一个全新的设计。60年代建筑师他有他的讲究。对他，我爸他是杭州人，从上海来的北京。他实际上是实验室的那种衣服。对。那个时候在北京大街上穿这样的会觉得奇怪吗？我不知道，我太小了，因为我们不觉得奇怪，因为他就这样。然后你看，到了这个周末，大概是这样的穿这个衬衣的材料跟我今天穿的，我估计是类似的，跟您一样，最上面一扣子都扣着，一定扣着的。为什么要一定扣着？你也得尊重衣服，因为大多数人是不太适合把这衣服穿的那么自由的除非你是一个意大利美男所以你只把扣子扣到这儿就可以就差露肚脐了。你看就是还有，反正一般这衣服设计的时候是希望你穿的整整齐齐的，尊重这个衣服。来，好好看这就是老男人了来他就在扣子，其实就站起来。就一定扣上扣子，坐下去的时候，常常要很合适嘛，就解开。所以这是一个动作，一站起来，男士应该做的。对，穿西装就是习惯性的，一站起来就系上。但是您说穿西装扣不扣最后一个扣子？是这样的，就是一般的衣服3颗扣子、2颗扣子，可能都不扣比较好，但是不一定的。因为这里我有照片，它还有扣子比较多的，像这个人这衣服是新设计了，相对来说，可是基础就是军装。其实我刚才放我舅舅那张，就是所有男人的衣服的基础都是军装，所以有军容风纪嘛。比较有型，就是这个。所以这个还解决一个问题，刚才那个它就可以适合就是衬衣不塞在裤子里
它这设计很讲究这套衣服因为否则的话，那个越好的衬衣就是平时穿衬衣越长，对，它所以就有问题。对，我就不爱把衬衣塞裤子里这个啥，这个可能大家知道 ，Paul Smith 穿着这个，他当然老这种打扮，骑自行车，而且他原来是运动员再看下一张，这是我给他照的。嘿，我因为穿衣服这 Paul Smith 我跟他穿成朋友了。好，再看哈，这是我在巴黎最经常买东西那店的老板。哎，我觉得这衣服穿的也好。他的帽子有特色。对，这老头儿就说这是介绍我进这个衣服世界的我的表哥，是平面设计师。哎呦，您的这表哥长得真是很有风度的感觉啊！也70多了，所以就是，哎，他的手怎么这么大呀？像雕塑的手一样。可能是我照的，离得比较近，对，近的吧？变形。陈冠中嘛，老朋友。对，然后再看哈，反正就这老男人啊，他那个头发加起来，其实他有股劲儿，注意打扮嘛。一件衬衫哈，对。当然，他要扣起来可能也不错。他高个啊，他身高180吧。看有机会给各位照相哈。对，好，他特爱照相。这个大家认识吗？张的。服装设计师在上海的我也穿他的衣服，这是他穿自己设计的。这可能你们不认识了，台湾建筑师谢英俊。反正他那样子，我开玩笑叫他爱尔兰人。哎，真的。戴个鸭舌帽哈，穿这么一种衬衫哈。这是在台北，全都是这个老炮，一起拍照啊。哎，好，这就是我平时反正就穿这个衣服。这是出去我和我妻子我去寻根，我妈妈是无锡人，寻到老家那个问了一圈，人说就是后头这棵树肯定是你们家的对，所以就在那树前。您这衣服也挺有意思，这是对，而且您这镜头也挺有意思，我觉得怎么把您拔高了？好像是对，他发型也有意思，发型也有意思。这个那这光是看这个图啊，就是我刚说的得体。那个衣服特别您的太太什么哈，那个比例啊，完全就把她腿你看上去那个比例很好看，很挺拔，这就是衣服的效果。好像有点不真实。这个呢？这个就是我妻子鲁丽佳跟一个朋友是一个雕塑家叫朱成，成都的，就是朱成呢是刚买了衬衣和帽子，然后鲁丽佳原来就戴着帽。他们俩绝对就好像配的不得了，所以决定表演一下。穿衣服的乐趣，对，其实就是好玩啊。这是我们设计的一件衣服，你看这颜色也跟你这能有一小粉红色。它整个那个领子实际上是我们设计的，叫它梁装，是梁思成他以前从美国回来带来的衣服都是这样的嘛，所以到了冬天他觉得太冷。他就在背心上加了个三角，加了三角，就是说在这比较暖和。他把这事儿记录在一封信里，写给他当时太太林珠，还画了草图。我看见了，我就把那领子给设计在西装上了，可以翻过去。现在是在左边，到天冷的时候就给他把这个就遮上了。对，正好你的衣服没白穿，就给讲颜色，配上了。最后一张。嘿，这是我舅舅，特别爱穿衣服。这张照相我现在不肯定他90几了，大概在94、95的时候照的相，戴帽子，穿红衣服，穿衣服。讲完了讲。哎呦，这说明还真的是这人活到什么岁数，都可以从穿衣服里得到乐趣啊。对自己最乐嘛。您刚才讲您那个是舅舅嘛，领您进了穿衣服的，是表哥啊，说领您进了穿衣服的世界这怎么讲啊？就是说在那之前您也不太讲究，对，也不讲究，也无意识。他怎么样领你进去呢？他说了什么，做了什么呢？他呢没说什么，那他呢是从小在日本和洛杉矶长大的，所以他等于是个外国人。所以有一天呢，就是因为我刚从北京去了美国，主要的那些亲戚们都在旧金山，所以他就从洛杉矶飞上来就是来看这没见过面的表弟。
然后这一家人呢就吃了顿饭，吃完了呢，大家就往回走的时候，他忽然看到了一个地下室里的店，他肯定就知道，就哦，这家店现在在大减价。他反正这小表弟说你跟我来，那一家的人就在上面马路上聊天，他就带我就进去了。一进去是一个水泥盒子，唯一的一个怎么说呢，就是叫它装饰吧，也不是装饰，等于那房子里有点意思的一个东西，是上面那层的马桶的那个弯管露出来的，然后一个聚光灯打在上面。哎呦，装置艺术，装置，哎呦，这是，哎呦，就是，当时一看就特别。然后里头呢，就是左一排右一排有2排货架上挂了几件衣服，就我就没见过这样的商店嘛。然后不是上面有人等吗？我那表哥，我记得是他买了2条裤子，一条红颜色的，一条黄颜色的。嘿，这给您当时一个视觉刺激了。对，说这能买红裤子、黄裤子。那个80年的时候，中国的完全是蓝那个时代，没错，所有都千篇一律的那个。没有，就算到这个年代，你一个30多岁的男人穿红裤子、黄裤子，需要勇气的。对，就像我今天也需要勇气，除非你是除非你是某些身份，给我就不敢了。普通人一个黑色，我们刚说黑色，除了各种的理由，另外一个最安全嘛，因为特别男人啊，到了一个年龄啊，身体的肌肉啊流失啊衰败啊，那你黑色最安全的嘛，最可以盖住你身体的最好不出现的缺点。还有更别说去穿黑色也方便，对吧？我们去什么开幕礼也行，去丧礼马上赶去丧礼也行，最安全的嘛。对，这岁数反正离不了这些地方，不会有错。所以我刚看那些照片啊，我看到他们很快乐，他们那个爱穿衣服、懂穿衣服的照片镜头里面的人很快乐、很堂皇，觉得很有自信心很满足，很有尊严。我觉得这个很重要了。对于男人，我刚很感动了。您还会对父亲穿什么衣服会注意？我回想，我一辈子没记得我父母亲穿什么衣服。唯一一次，我大概20来岁吧，我发现我父亲当时40多岁，在一个机构当一个部门不算小的主管刚调过去。那一阵子，我发现我父亲回去上班都要打个领带，挑个西装这样子那他那个报社嘛，通常到回报社上班不需要穿西装打领带。后来我就发现，原来他调去那个部门呢，是管理资料的部门，有10个员工，包括我父亲，9个都是女的。OK， 而且听说还有几个小妹妹赞美过我父亲。哎呀，马老板、马先生，你今天很好看啊，很英俊啊，什么？哎，我父亲就得意了。那一阵子呢，每天上班就打扮，刻意打扮。这辈子我觉得那时候是我父亲的高光时刻。被女生赞美，然后打扮。我也认识不少的这种设计师，尤其是内装的家装或者是内部装饰那设计师，我发现他们都长得样子都很好。我觉得，尤其是家装的这些设计师他可能大部分接触的都是女主人，对吧？就是女主人，所以她的打扮，她得体的打扮，让人家会有很好的印象，然后使得她不断的会有案子可以去做。所以跟马老师的父亲对吧？情况因为颜值除了什么吴彦祖金城武彭于晏。就是颜值嘛，我们真的觉得是帅哥一般呢大同小异啦，五官各有各的特点。我觉得自信心很重要了，你相信自己举个例像比方说谈到女生现在年轻女生不年轻也好了，都喜欢穿的蛮清凉的嘛，对吧？敲短裤什么露肚皮什么 OK， 那我就注意到可能是偏见
我在美国读书的时候，看那些年轻女生也穿的这样好，是很多身材都不怎么样啊。这甚至我们一般生物学所说的哈，人类学所说的偏胖的啊。可是我不会觉得难看的，因为他们觉得，我觉得他们走起路来很有自信心。我就这么穿啊，对，我自在啊，我自然啊，就这样 OK。然后回到亚洲的世界哈，不同的亚洲不同的社会。我们看到一些女生因为潮流嘛，她们年轻嘛，还是这么穿。就算身材所谓很好的女生哈，那个美感也不够的，因为走起路来呢，我就觉得她们走起路来呢，好像唯恐人家会目光对她不礼貌、不友善，或是说自己身材再怎么好都没有自信心，就缺乏了差别在于自信心啊。但是有一个确实我觉得挺神奇，就是。这个颜色，你比如说像是这种比较艳的这种颜色，平常我们不敢穿，或者也不知道该怎么搭，就是搭了就是感觉失败的概率特别高似的哈。可是呢，你像我看您拿的那个大卫霍克尼，大卫霍克尼他自己就是那个画家嘛，他自己形成一种着装的风格。它那个配色，我觉得这里面有色彩规律吗？哎，我怎么就觉得它也是艳的跟艳的这么配哈，绿的粉红的这么，哎，它不是因为我知道它是大卫霍克尼，我觉得不是，我就觉得它配的挺舒服。但是我也能想见，同样的颜色要穿到我身上，那人家就觉得这一傻帽，它这个有绝对的规律吗？这可能应该是徐老师的问题。他可能跟他的画的本身的关系，对，他的画就是五颜六色的，色彩非常艳丽，纯度很高，红的绿的，画的田野啊，画的那些风光，他可能也是跟他的那种服装跟他的创作本身之间会有一种关联哈。所谓适合穿颜色鲜艳的，是因为这个人对鲜艳的颜色有感觉。哎，我也能穿，特鲜的是吗？您也有吧？你穿过最鲜艳是什么样的？那个绿比这个还鲜。嘿呦，够嫩的啊！绿西装、绿外套，不是衬衣哦，就反正我就是实际上还是那件事情，穿上觉得也挺轻松，而且觉得好像自己还给自己提了点精神。对，那别人看你也会觉得就是顺眼，自己给自己一个惊喜。对，如果你自己穿完了又有点害羞，有点不舒服、不自然，那赶紧你就别穿了。哎，徐老师，你穿过觉得最艳丽的、最奇特的衣服？我没有很多很艳丽的衣服啊。穿过的。我实际上就是张老师有没有这种你穿的衣服里面有没有不穿在外面的给自己看的？我买过做过一件棉袍。就过去你像鲁迅他们，蔡元培穿那种很长的那种棉袍，那就没有什么型的。我有一件这个衣服，干嘛的呢？每到下雪的时候，我就穿这个衣服去拍个照。松树啊，有雪啊，那个感觉就是不是说下雪之后北京就变成北平了嘛？就这种感觉啊。或者是晚上趁黑夜的时候下雪到朋友家聚会，我就穿个这个衣服。是大金的吗？大金的啊，就是那个很土的那种大金的那种衣服。一代宗师出来，一看穿的衣服就是给自己看的，也不是男也行吧，穿出去觉得太夸张了。这就喜欢穿衣服，那绝对是。我还穿过一个衣服是不会穿出去的啊，给自己看，也看了几秒而已。穿女装。那是我在那个女人堆长大的。我常说我家里姐姐、妹妹、妈妈，家里一堆阿姨啊，什么外婆住在一起。从小就香港的房子嘛，小小的嘛，40平米住了8个人这样哈环境。那8个人里面7个是女的哈，我父亲也经常不在哈上班。你可以想象，在那40平米的房子，我面对什么情况？举头就看到女生的内衣啊，内裤、胸罩就挂满，因为香港地方小，也没有阳台。对，那洗完衣服要挂晾干呢，就挂在那边，把家会熏陶出来了。那10来岁吧，反正好玩哈，在家里看到没有人，就尝试穿一下，
从裙子到裙子到内衣内裤都穿一下，那个感觉也蛮奇怪。当时不是说那种变装的感觉哈，因为年轻，当时的感觉是什么呢？好像突然明白，作为一个女性，你穿上女性衣服的那个感觉哈，比方说穿上我姐的高跟鞋哈，整个人被绑住了；穿上她的内衣，感觉被绑住。我们明白女性哈，从小长大。穿衣服会造就你整个人的心理状况嘛，哈，你可能处处受到规范的，甚至你穿的裙子，会提防被偷看啊。所以女生对于身体的控制啊，对啊，腿要怎么放，对我也能感觉到。走路哈，是，还有衣服的把你捆绑，那整个衣服不仅除了我们说好看不好看以外，它会造就你的精神状况，还有你跟你身体的关系。我们男人穿衣服一般来说可以这样动来动去哈，一张腿 ，man's 我忘记 man's spread 哈，就是那个男人啊，一张腿哈就的腿张开等等。那个所以我倒是穿过就是女装，我都穿过女装是吧？女装呢是我就是想勾引你讲出来。对，你那我不是有一个哥哥吗？那我妈呢，她不是说希望这老二是女孩，不，她觉得那个老二一定是女孩啊，这做的都是女生的衣服，那生出来一个儿子，所以我就是穿这个。哎呦，女生的衣服，你要这么说，那我也坦白，我也是老二，我妈妈的想法当年跟你妈一样，所以也是穿过小裙子。小孩说穿的都是花，买的布料存的都是想给女孩的，都是花的衣服。那您今天是不是有点女也跟这个有关系？我觉得是，我觉得是。好多女士都说这个张老师有点阴性。我是有多少不知道，肯定有。你像我穿衣服有一个基本的底线哈，就是不能不舒服。对，我太要舒服了。您看我那个照片，茅盾西装里讲，西装的设计是给坐着的人设计的。对，所以它呢就不是让你运动的，但你也不会去搬重物，你也本来不会去跑，所以它是那种合适啊，就是有约束的，而且干净本身也是约束。所以说这个说所谓什么贵族啊什么的，他不会吃得很快，因为吃得很快弄得全身都是，也是这就不礼貌嘛。但是您看那007，他就有意的还得穿一个特瘦身的，对，然后这矛盾了吗？我就感觉担心他扯着裆，是吧？对，他不是初衷。我有很好的这个裁缝朋友哈，就是他做衣服的时候，在某些关键的节点，他可能给一点点空间，所以又可以不用穿的松松垮垮的东西。你看他就有点像个老裁缝，我觉得，你觉不觉得这个造型？这是4颗扣闹的，就这个越小越像个就这种工作外罩嘛。刚才老师说提到贵族哈，他们出来每一个动作，甚至每一个表情、每一个眼神啊，要需要锻炼，要去练的哈。那一般人来说呢，像穿衣服，衣品除了包含你对于衣服的选择，它的颜色啦、设计啦，还有你如何穿它。当你穿上它的时候，你用什么姿态走路，用什么姿态坐着，用什么姿态讲话，那个动作的幅度要大跟小，这样哈。那个衣品是包含那个动作的。所谓老话说什么“富过3代才懂穿衣吃饭”嘛 ，OK？ 因为刚开始没有给你穿的那个名牌，或是说有人太简单啊，你花钱有人给你搭配衣服嘛，你这种造型你应该穿什么？你穿上你还是一样的走路，一样好像刚从川渝那个井水旁边打了水出来这样走路，那个不一样啊，那种感觉不对。所以就需要商标嘛，要不然要不然不知道。对，没错，这很重要，所以就必须把各种的招牌弄出来。而且刚才你像看这些照片呢，我就突然意识到其实人没有说长得好看难看，对吧？
你看有些雕塑家，或者什么，你说他当然不能叫好看，他那模样，或者有些老了哈。但是我发现你要有画家或者的眼光，你穿什么衣服，戴什么帽子，戴什么头巾，照出相来啊，你就觉得好像是个作品啊。可能好多人他没有自信嘛，他觉得他应该长另外一个样，我长期就处于那种状态，那他肯定没戏。就是实际上像你们3位哈，一会儿完了是要求几分钟哈，我给你们挨个照相，照出来都会很好的。就真爱穿衣服的人呢，你就会走街串巷。他们的欧洲的一个城市里啊，就有种种的穿衣服的流派。你在这交往的朋友，比如说他有一个朋友带你去，他穿叫 vintage， 现在叫什么古着，对吧？非常便宜啊！哎呦，我在那儿就恨不得都看疯了。就是，当然不适合我，我也没怎么买。但是他就我才知道，平常一见他这个型出来的，有的时候有点像那个王尔德，英国那个是吧？甚至于我觉得这种店呢，有的时候你像我在那儿看到一个那个耐克，这个，但是现在已经没有了，那就是这么一个旅游鞋吧。它这个可能是几十年前某一年出的这个，哎呀，我太喜欢了，但只有一双，我试呢小半码，哎呀，我犹豫，我说我挤，最后就终于觉得没法穿，对，但是我难点，对，就一直想，但我觉得这种逛街的乐趣啊，我好像在咱们的大城市里。这些年都很少能感觉到了，逛这个大商场就没有。在日本呢，很多的那个 vintage 嘛，二手嘛，古着嘛，对，我去最喜欢买。说起来有点丢脸哈。第一个，我这种南方小土豆啊，就觉得哎呀好便宜啊，好像买到我就算没有穿也觉得赚到了。你这么那么便宜的东西，很好玩的，便宜到你不敢相信。后来我才知道，原来那个古着店还有分类，这一类是正常的古着。另外一类呢，就是那个古着的来源可能是有人死掉了，可能那个人上吊的，可能那个人病死了，那特别便宜，你知道吗？然后那个挑，反正我觉得蛮好玩的。他有的那个衣服里面商标都还在呢。啊，对，那就另外还有一个理由啊，就是像在日本，就是此时此刻哈，那3大品牌全都完蛋了，都糟透了。可是你要找一件它设计很好的衣服，比方说山本耀司，那可能就是得买旧衣服，它没有新的了。您不是说山本耀司的衣服就是黑帮穿吗？就是北野武就是吧？哎，你说为什么？这为什么呢？他自己不是有一解释吗？就觉得坏人有个性吗？可是我。不知道，不最肯定他是不是真的为坏人设计的。那当然不是，而是他可能别人就想了，就是那个吉普赛人那种那么瘦，因为没东西吃那么瘦，穿的松松垮垮的那个劲儿啊，所以他去设计那些宽大的。我是碰巧见过，正好我在马路对面，可能在等我妻子。我在马路这面，马路对面呢是横着，但他所以这个店有好多窗户，山本耀司店。所以看见一个黑帮穿了一身这种就是超大的衣服，就从这个窗子到那个第2窗就露出来，又在那他来回在那挑衣服。到现在想要拍个录像，棒极了。你想日本黑帮也得有型有款。其实刚才张永和老师已经说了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穿衣服有品的那个最基本的东西是什么？其实就是干净。他哪怕是你就在那个我们小时候大家穿都一样，但是有一家他穿的那个所有衣服洗得干干净净的，穿的还是这个样子，但是你一看他就是高级，对吧？完全是跟其他人是不一样。他对自我的尊重和对他人的尊重是一如既往，也对衣服的尊重。对，那徐磊老师一定对现在流行的废土风很看不过眼嘛？那个电影《沙丘》啊。沙丘流行之后，现在年轻人都喜欢穿废土风啊。
废物的废，废土风，他就感觉像那个 Wasteland 沙丘那种电影，在沙土里滚的废土扬尘，那种破旧的磨了皮儿、磨的毛的那个皮大衣，而且又弄脏，也挺酷，而且又故意。有的磨的那个洞啊，基本上是衣衫褴褛，那个基本上都是衣不遮体的那种东西了。我说为什么买这个？我就试着理解他，他可能这都是美学的不一样。现在有一种好像就是丐帮的那种，也是一款很时髦的，也是一款很贵的，那个比你买的那个对磨破了，它需要人工去磨的那个东西。它也是洗干净了的是吧？它就是磨成这样的包浆啊。那种衣服哈，其实可能最早开始川久保玲。就是好像被刚炸过的哈，就是大洞啊什么的。但是穿这种比较武的衣服啊，其实是属于一个特定人群的，就是真的可能比较运动，然后也比较健美，就比较文气的路子呢。其实你穿那种衣服就会变得很滑稽的。对，又有回到对自己有个了解。是，我有时候我能感觉到，就是说一个朋友穿一个衣服。我说我知道你心里啊是把自己想象成一个西部牛仔，对，但是你长得太不像，是吧？哎，可是人自个儿高兴，你说这怎么着呢？那没辙。像是现在在北京，我上次还听您说呢，您就觉得这城市啊，这马路啊太宽了，所以呢，好多这个小街道逛的这个乐趣就少了。对，你小时候还是在北京，还是有这个乐趣。对，以前王府井也没多宽嘛。吃完晚饭，我父母带着我和我哥就上街。当然有时候看那东西，其实现在想遛弯嘛，北京话就是散步。那也碰到什么朋友，什么我妈的什么同学、邻居、什么亲戚，就站在街上聊了。哎，又想起来买点什么，或者什么东西打折就买。所以那种购物是一种。可以说偶然的购物啊，它跟那咱们现在很有目的的到一地儿买了一东西就走，完全不一样。这个跟你们建筑师大有关系啊。那是吧？不是你们造的吧？可是我也不想这么造。如果要给我，现在我们开始有机会设计窄街道，就是小街区，我们就会，我们在上海的一个工业区里就设计每个这个一个。所谓的一个街区哈，就四条街道围出来那块地儿，是才40米乘40米。现在咱们平时看到的所谓新城啊，包括北京，一个街区是500米乘500米以上啊，大特别大，所以它街道的密度小，可是它街道宽，所以把那个城市生活的乐趣其实就是给干掉了很多。我真的觉得现在好像中国这个建筑界到了该反思的这个时候了。绝对。这前些年啊，也不能怪，就是这个国家原来是那么个样子，百废待兴嘛。然后这家伙这个高速的这个发展，你看相应的这个高楼大厦，其实对行人呢真的是很不友好。就是逛街的乐趣，那有一个呢归咎于说现在电商，所以你看像现在咱们内地的。而且都是这电商太发达了，你到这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都没有中国现在这么方便。但是从另一方面来说，是不是在这个同时好像也少了点乐儿？不，这个事儿哈，其实一直是呢，好像就中国好像男的还有点标榜，就不喜欢逛街。当然可能被迫的，可能妻子让他去买东西，他就去买了，那东西回来，其实本来。逛街是住在城市里的理由之一，对，所以对，要不住郊区了，对，要住郊区了，现在那就是网购了，对吧？你其实里头有很多乐趣，一个就是，我给你举一个例子，还是在都灵，但是我写什么讲学去，然后到街上逛逛，他有一条老街，也是一家小店，就进了一家唱片店。根本就没生意的唱片店，就一个女士就在那店里，满世界都是唱片。那我就跟她说，我当然其实想找哪张唱片，然后她就找完了呢，她说你看看这唱片都是老唱片，也许质量不好，也许好哈，我放给你听，她就放。然后呢，就是开了头了，就东聊聊西聊聊。
哎，反正也没人，反正聊得挺高兴。一会儿说等着啊，出去买咖啡去了，再回来又喝咖啡，然后他又给我推荐了，然后又听，然后大概外头可能有点雨有点雪，在他那儿泡了2个多钟头啊，太美了，对吧？一共我买2张碟，因为都是旧碟，我花了，反正我不记得，可能花了10欧元吧，哎呦，他整个就赔了。这种小店它其实并不在于就是要去挣多少钱，我也碰到过这种小店啊，一个设计师，他做 T 恤他自己做的，那小店在日本的一个白滨那个特别小的小城市的边角的地方，估计很多游客都走不到那儿去。我就在那儿看他从欧洲买回来的那些小东西，就特别有感觉，就是当艺术品放在那儿，然后买点牛仔裤，买几个 T 恤，东西就这么多。他每天开车多少公里来上班，也没人卖不了什么东西的，但是就特别有趣。我就看到整个的这个里面，我看灯也很好，他说灯是从这个意大利这么运来的。我说能不能卖给我一个那个灯老的那种vintage的那种灯，就是它整个的氛围让我里面就看半天啊，我就觉得这个哪儿看了都是觉得它特别有意思。哎是，它并不是说东西贵，对，也不是非得买，所以有点就是，其实刚才看那个桑德尔啊，把他叫就是 August Sander， 就有一次在京都，我当时不太知道那古董1条街2条街是不是礼拜天不开，还有一什么节日，结果就是寄去店都关，就很扫兴。结果走到一个小巷子口上，居然有一个英文的招牌，说我们开世家书店，反正也就是手写的，那反正也没地儿去嘛，就进去了。进去那小巷子，那门脸大概这么宽，有这么大一个橱窗，这么大一门就摆2本书，一本是这个桑德尔的摄影，一本是建筑书。你看，这不是我的店吗？一按铃进去，来了一个中年人，男的。勉强说几句英文，他就问我，他那个里头就一个小屋，你想那么大，大概这么大，空的。后来我说我看了那个门口你橱窗里那2本书，我说我都感兴趣，一个是摄影啊，一个是建筑啊。他说那个就是摄影你还感兴趣什么？然后我说一个谁谁谁。他的那周边有一个小梯子，不是楼梯，是爬梯，他就有一个帘儿，他就进去了，好像是上楼了，挺动的。拿一本书下来，你看这怎么样？是不是跟你一样？要比方说我不是或是，他说哦，还有他一会儿又上。哎呦，就是这样做生意，这一天能做几个生意？反正那天我估计又是就跟那个。都灵的唱片店似的，就我们这一档子。对，这是个他们生活不困难吗？不懂、啊，或者说不着急啊，是吧？可是对我来说，就是那就太有意，就记得这个太有意思了。那个创业成本低才行啊！我印象中，以前来北京或特别北京了哈，最大的乐趣是什么呢？淘碟啊，买料光碟。为什么呢？就有小店，特别去北大清华附近啊。那种小巷，哎，总有个小店，一进去一看就是个文青，就坐在那边。对，啊，然后他自己，你看到他就是电影发烧友，对吧？电影迷，他就是收了各种的碟，然后看到有人进来，哎，大家坦白讲都是有共同嗜好的，眼神一对就对上了。因为其他人可能就去挑一些什么港片啊，那种黄金档的片哈，我们就左找右找。他马上就问了：“哎，先生，你要找什么？”我就说要某某欧洲导演的什么片，他就好高兴。我觉得他的高兴不是因为今天有生意可以赚，知音来了啊！对，有知音了。哎，他说：“哎，来，就跟您刚说了，几乎是爬上楼，这个要不要给你推荐啊？那种快乐很好啊。”像现在没有了，现在没有那种店了。那我昨天晚上呢，在北京，哎也不错，在酒店附近，我11点多到嘛哈 ，check in 进房间之后，那酒瘾就发作了，就去喝一杯，自己走出去，走了7分钟的路，酒店对面一条小街，
都是卖什么撸串的东北话，撸串店，什么烤肉店，什么那种啊，11点多还开着，我怎么办？我又不爱喝啤酒，要就那个在找，哎，就在前面看到一家小店叫 Gin House 琴酒哈。思想空间啊，不能讲名字，好像替他打广告。反正那个小酒馆，我去收钱啊，小酒馆。然后一进去，他放着爵士音乐，2个年轻人都是男的，我看大概不到30岁。然后我说给我酒单，他说没有酒单这里，就是大概你喝红葡萄酒、白葡萄酒什么whisky。爱什么口味，我们给你调配，给你推荐。然后我就坐在那边听那个音乐，也不吵哈。那种就是小店哈。我在想，哎呀，真希望自己拥有一家这样的小店。可是你创业成本的地方那么高，香港不可能嘛。只有在创业成本低的地方，比方说到目前可能北京还有某条巷子里面的某个地方，你生命里面有几年当这种小店的老板，很过瘾啊，对不对？那种回顾你的生命，就生活哈，生活真的是，我现在觉得就很多时候我们这个就讲究大的设计哈，其实呢，小小的创新，我觉得最亲民了。你看，很多时候要逛一个小巷子，我就觉得就是小商品，咱们过去说小商品批发市场哈。你看这个小商品批发市场，它有时候也意味着走量。有的时候我到一些旅游点啊，我一看是有很多个铺子，但卖的都一样啊，都是义乌的。对，咱们这个可能是追求当大画家，但是我觉得本来可能应该是有很多小小的设计师，他一个小店是吧？你看，你像在有些城市里，哎，那真的是不一样，这是家都不一样，个都不一样。一个眼镜就有无数种，它不是大同小异的。哎，我觉得这样才好逛，对吧？好逛就是它有这个差异性，有不同性嘛。它其实每一个城市啊，就是你比如说你到伦敦去，到日本去，它那种社区的性的那种其实都差不多，它的风格差不多。英国是英国的味道，伦敦是伦敦的味道。京都是京都的味道，都房子都差不多。它有趣就是在它这种小店，让你有这种意外的惊喜，是吧？你就是散步走的时候，突然看小店，这小店是卖杂货的，对，他就根据这个老板自己的品味，他选的那些东西，一个篮子，或者是一块布，一个小包包，还有或者是一只碗，你看到这个东西之后，他的品味你跟他一见如故。好像他的东西是知道你的心，这种东西都不贵的，所以他这种小店，包括你像咖啡馆啊，吃饭的小面馆啊，或者这个在街道里面就是组成这些活细胞，让你形成一种有灵魂的东西。哎，你这个说法好，就是你现在流行起，尤其听说年轻人流行起一种新的玩的旅游的方式，叫 City Walk。就是啊。因为现在到很多旅游点太麻烦了，你包括欧洲也是一样，大的博物馆都得网上预约呀，要不就没票啊，或者赶到哪儿。现在你看兴起这么一种，就是我不奔着哪儿去，我在一个城市，我也不是说非得去卢浮宫，非得去哪儿，我就信马由缰的这么转。但是其实就得有这么多的活细胞，你这么玩啊，太快乐了。我记得那个阿成在那个威尼斯日记里写，他就说他的喜欢的一种逛街啊，就是在一个小街道里走啊，迷了路走岔了，他说我也觉得就是不妨就是将错就错啊，不妨就这么逛一逛。他整天就是在威尼斯，他就是这么逛啊，走错了就错下去嘛，没有对没有错。哎，这就得，其实我觉得是因为它这个微组织啊，够丰富。那要看对，你站在什么立场哈？最近几年香港不是说经济不太好吗？都香港政府花了好大的力气推广，把游客招来，也有一些成效哈。就数字来说，突然这一年多了不少游客哈，特别年轻人、什么中年人跑来香港。
可是他们来干嘛呢？文涛，就是你说的 City Walk， 不花钱，你知道吗？香港人急坏了是吧？连住都不住酒店，甚至还有人在一些网络平台教你怎么在香港几花就可以不花钱睡觉哈，也 City Walk 也不花钱啊，就算他去逛小店，他们逛得很快乐。可是不花几个钱啊，那结果香港政府花了一大堆钱放烟火，然后搞什么活动，人是来了，用粤语来说，旺财唔旺丁啊，旺财不对不起，旺丁不旺财，旺丁不旺财、啊，就人多，但是不花钱。对啊，然后以前像我们作为本地的人哈，还周末可以去山啊，去河边海边走一走，现在去。都是人，在香港好像每一天都过着5·1长假期一样，都是挤的人。你带头这个前提啊，相对这个地方是要稍微封闭一点啊，这个一个小体量的。哎，张老师，您说这个城市的机理，您最爱说机理了。对，这个机理呢，跟这个城市的交通方便，它有矛盾吗？不矛盾，不矛盾。怎么说？城市得有一定密度。这个密度呢，其实有一个美国的学者，他有一个说法，就是说的有点极端，可是就说明这意思，就是说什么是一个好的城市，是在最小的范围里有最多的选择。就刚才咱们讲吃饭，如果只有一个，不管它多大多好的，就一家餐厅，那个不是城市生活，而是有各式各样的选择，那个构成的呢，是一个需要有街道相对比较多的，当然街道是小的，然后当然有一个小，刚才讲街区的块构成的城市。我们在纽约住的地方就是这样，是在大概可能真的就是符合那个所谓15分钟步行生活圈。所以从我们家往不同的方向啊，特别是向北、向南走，各走大概就是8分钟吧。超市有多少家？超市可能有5、6家吧。当然它有一些不同的这个着重点。然后电影院呢有几家？有4家吧。我们家旁边就是一电影院，那电影院呢，不是每天开，是周5、周6、周日开。然后周1到周4是一所就是大学，是一个就是当然都是演不同类的电影。然后眼镜店可能5、6家。呵，他否则的话，他就是我觉得他都不能回答真的就是为什么有些人选择住在城市里，你要付很昂贵的这个房租哈，或者你买房子也很贵，你换来的是什么？难道就是那个小小在纽约吗？小小的一套公寓吗？其实它是整个这些资源，就是交流性的网络。对，它有社会性交流性的网络，所以这里人有密度。又回到就跟刚才讲那北京似的，我在街上在纽约街上，我也没有认识北京那么多人，在街上还能撞上老朋友呢。他根本不知道我在看他走过来，因为大家都在那儿走。我常听说有个失败的例子是洛杉矶，是吗？对，就他休斯顿什么都是他就属于一种这个城市需要开1个小时车，没错，从一个地方到另一个地方。对，绝大多数的美国其实跟洛杉矶都一样。那个曼哈顿的有些区域就是真的，其实跟香港也是有这面嘛。可能除了港大那块不太好走，其他地方的确你都可以走，再加上搭地铁，加上公交，够了。你不需要，你可以拥有汽车，但是你不一定非要拥有汽车。但你看曼哈顿堵车那个堵的，就是嘛，他要付代价啊。对呀，你为了这种说的生活，所以这涉及到一个谁的利益为先的问题，对吧？你说如果是密度很大了，那会不会造成另外的极其不方便？反正从香港看哈，从曼哈顿看，
好像不是哦，啊，这个密度带来的益处，可能多于那些问题。当然，是不是现在这是一个题，几乎是，几乎是没解的，似乎有过解。就是一个城市哈，当设计的时候，到底能容纳多少人？您在北京啊喜欢上哪儿逛？没地儿逛，这个没地儿逛，就因为我们家呢，就住的离三里屯特别近，在三里屯还会碰上朋友。哎，您是特别爱走街串巷是吗？喜欢喜欢啊，真喜欢。这个上海，所以我还是喜欢。前年我们俩我还请他去，我们拍那个我们一个纪录片就《锵锵行天下》，就是江南。哎呀，去江南很多小镇，那可真是要照您说的，那理想全在那儿呢。啊，就是这个小桥流水人家，而且就是很多小店，走。可是呢，好像呢，很多也就在破败，老人才在这儿待着。那就是年轻人，他要住那公寓楼，他住那个就是好像现代化的这种的房子，你让他住在这儿，除了少数文青比较留恋这儿，所以我说，您说这人，这是适于人的生活，但是实际上他似乎在怎么说呢，在衰退。是，但是也不一定这是一个唯一的命运，因为现在呢，这要回来要感谢网络了。本来呢，其实很多，就像北京、上海，我估计深圳什么，为什么年轻人还会留在这儿，还会来这儿，就是什么北漂哪儿漂，是因为这儿有各种机会。对，可是现在这机会呢，也可以说还在这儿，可是你不见得非得住在北京，才有这机会。对，所以你可以住在南方的一个小镇，其实你工作的那个公司是在上海，可能每个礼拜，比方说现在搭个火车进城，就去他们工作一天。好像我看他们有些搞音乐的、搞摇滚的什么，都往南边去了，就住在绍兴。对，都住在那个附近，或者温州附近的那个南溪江那边，他们就会有一些，可能那儿还有一些关于音乐的活动吧，可能是什么哈，所以他们在那儿做音乐，成本啊各方面的话，也挺好的啊。他们就从大城市们到这些边远的这些地方去。实际上你讲的这个一些水乡啊，或者是老的那种古镇啊，什么年轻人少，最主要还是我们刚才讲的那个问题。是大城市里面它是可以交流的，在小的地方，我就跟七大姑八大姨天天就是这个圈子就这么多了，我干嘛？所以都年轻人之间他可能有一些新的一些欲望和不满足的地方。他哪怕在北漂或者到上海去打工，他再辛苦，他觉得我有进退，我可以接触到社会，我可以有更多的。看到的戏剧啊，接触到最流行的，对，比如最国际化的，或者我需要的那些精神产品的东西，它这个城市给它的带来的活力就不一样。您是喜欢住在大城市，还是喜欢住在小城市？大城市，你看看，您也是吗？我是特别喜欢大城市，到任何大城市，有时候就有一奇怪的感觉，我可能从来没来过，可能就感觉到家了。就特亲切。那为什么呢？大城市给了你什么呢？不是，我觉得这就是人可能分两种，就两种。这个我就属于城市动物哈，有一种属于乡土动物，也可能是北京出生长大的。我们就认识这样的朋友，真是爱土啊，巴掌大一块地，种一点东西就特高兴。那我们这农耕的基因，哎呀，就是不太理解，因为其实这又回到一个干净的问题。像我妻子也什么，好像觉得土就不能踩下去，就是跟那个喜欢土还得捧在手里那个，是另外一个。它实际上就那种丰富性哈，就是从这物质的到文化的都感兴趣。其实这个像北京，当然我现在是第一个太忙，第二个实在太不方便了，是交通是两方面的，堵车是一方面，没地方停车是一方面，所以就守着北京文化生活并不是很多，这个真是太遗憾了。而且
现在贵的程度，我估计好多年轻人也受不了。望而却步了。对，看场音乐会啊什么的，挺贵的哈。所以这是真是，全球都有个大城市病，可是没咱们这儿这么厉害。是吗？你像其实纽约很方便的，是不安全，是因为最近就是整个这社会动荡了。那您觉得已经这样了，还能改？能改吗？只要把这个观念转过来，能改。就当然，在某个年代，我们曾经是崇尚大，是吧？全高，是吧？现在看来，这个时代真的是应该过去了。要再不改，真是我觉得城市没细胞了。我那个就正好这2天的事儿。今天那个《建筑师》杂志是一本就是中国挺重要的就建筑领域的杂志，就告诉我，他们呢请我呢给大学生今年出一道题，是个设计竞赛。我出的那道题的题目哈，就是俩字儿：缩接。因为从缩窄了啊，缩小了啊。它实际上呢，从那个2016年开始，实际上咱们的人口就开始持平，16年以后呢就下来。现在开始不是这样下，是开始这样下。对，这大家都知道，都可以鼓励生孩子嘛。对，生3个什么的，生3个已经算过了，都就挽救不了这个这个趋势。这个当然就是我也不知道有什么办法。可是我的问题是，现在那么宽的街道，就是举一个例子，实际上再过几年它就没有这需要了，因为人少了，公共交通发达了，你还要这么宽的街道干嘛呢？那土地资源又那么紧张，那是不是一个现在就是来往8道的一条马路，可能只需要1半？多出来那4道的土地做什么？其实这么道题，今天那编辑部告诉我说，好像反应还挺好。缩接，哎，真的是你。其实我觉得香港好逛，也就是因为香港有好多小小的，没错，窄的街，就是港岛。不管一个城市啊多大多小啊怎么样，有一个关键啊，你如何去使用这个城市啊？给你一个短的街道又怎么样？你卖的那些小店，文涛你刚说，里面卖的东西一样的，它都是可能从网络那边批发过来的，它不会用心去守着一家店，慢慢匠嘛，工匠的匠人精神，一代传一代，他们不需要啊，他网络那边去拿批发货，然后就卖，给你100家的小店都是等于1家店啊，没有用啊，没有个性。你如何使用这个城市？然后说到香港。香港当然有它的很多的优点哈，可是有些地方优点过头了又怪怪的，比方说过度管理啊，比方说香港有一些文创区嘛，因为我亲身经历过去20年，也说北京都有798，我们香港也要弄这个文创区那个文创区，结果怎么样呢？香港的管理概念很严格了嘛，文创区是什么？朝9晚5。然后里面不准吃喝，不卖吃喝，然后甚至有些还不准拍照。你稍微坐在那边，就有管理员过来叫你起来，这个那个哈。那你在其他的公共场所可能适合啊，其实也不一定适合哈。那何况在文创区，文创区来的是文青，或是说对文化艺术比较有自由追求想象的人，对吧？你把他管得像小学生一样，那根本抹杀了那个创意的精神在里面。弄得有些地方弄得跟景区管理是吧？就像个景区公园。不过刚才家辉讲这个匠人呢，我都突然想起来，张老师，说您对这个匠心，也有一个自己的理解，挺有意思。也没什么特别的，当然这是美术。设计当然建筑这些行当吧，这些领域呢，它实际上跟那个真的，比方说数学、哲学的工程科学最不一样的一点呢，它实际上是跟这个感性世界打交道嘛，它是手脑并用的，可能不是仅仅通过想的，或者首先不是通过想的，
而是我摸到它，有时候闻到它的气味都有可能。所以这个匠人最重要的，其实也是这回事情。我自己也是有一个体验，我其实特别不能动手哈。我在北大的时候，那院子里，北大校园里，还是有人零碎的一块什么石头啊什么的。有天我看见一块石头，哎，不错，我就想给它搬走。我看大概跟我一样这么大，我搬的就是我们那个研究中心，小院里去。我就看那个石头呢，我就想象4个人哈，当时自己觉得也是小伙子，当然早就不是，3个小伙子加上我说咱们给搬走。结果我们到那儿还绑了绑什么的，像太纹丝不动啊。然后又找4个人，最后把这块石头搬走了，搬的也哼哧哈哧的。搬过那块石头，再想一个哥特式大教堂，那个石头能做的这么精致的一个拱在空中，你想那个就多了不起，太难了。所以可那石头并不是一个轻的材料，是人家那个匠艺哈，当然也有那个真是匠心，使得材料像石头一样重，但是可以它用的如此之轻。所以没搬过石头，根本不懂石头，没摸过木头，你不可能理解木头。还有材料的温度哈，当然就是各式各样的，还要在不同的加工方式，它会怎么反应啊？今天呢，当然就是学美术、学设计，会是这么考虑问题。其实，即使你不是学这些专业的，而是学其他可能相对来说更形而上、更抽象，你要学一点这个等于这个对感知的方面的一种思想方法和这个工作方法，其实对每个人都挺好的，甚至对生活可能都会更热爱、更理解。感知材料。上回我们这个去杭州不是还采访那个王树嘛？对，得那个普利兹克奖的。这还说一下，王树得普利兹克奖，但是普利兹克奖的评委里头唯一的一个中国人就是咱们张永和老师，您是评委。他当时就是说，我就是要发扬什么呢？关注小的东西，小的东西的价值啊，接也像您说的这个缩接，但是看来这个小啊。也需要咱们这个等于说心灵啊，这个感受力啊，尺度也可以放细一点。细，对，它就是敏感度嘛，敏感度，你对质感的多糙、多平、多滑，这个你把它自己想象成是个盲人，对，你去摸一摸之后，你能体验它的质量，是吧？它这种就跟衣服的这种麻的、棉的，是吧？毛的，它都是不一样的。可是我作为父亲哈。有时候就很自私的说，哎，我的小孩千万不要学的那么懂，不然就花我的钱，真的，他都追求这种才叫好的布料，好的木头，哎，他就去那个连锁那个 fast fashion 快时装嘛，现在流行快时装，对，诸如此类的。但其实是这样的，我觉得是这样的。你尽量的让你的儿子掌握好自己的感受和美学，是给他省钱的。那当然了，你比如说，我们就是看日本有一个收藏家，也是做这个经营的，一些古董东西叫古美术嘛。对，他给了一个称号叫古道具。古道具，它不是东西是很有名的或者是很珍贵的那些古董的概念的东西，它是比如说他到非洲去看一个小的木头木雕，可能是一个凳子，或者是哪一个地方的一个小碗，或者哪地方的一个搓衣板，他就拿这个东西去作为收藏品，在他的那个周边卖的也实际上是很贵的。他就是按自己的眼光和评价去挑选一些东西，是有品味的。他的展览正在那个杭州天幕里面，在做他的那个收藏展，他已经去世了。去年还是前年去世了，叫坂田。收藏就是他的古道具，所以你就是说不一定要花很多的钱去买古董，但是同样也可以
花你的心思和你的美学或者你的判断，你怎么命名一个东西，使它成为一个具有同样价值的东西，而丰富了他整个生活。这个降义这事儿，其实我觉得是一个真的有点重要的，并不是一个可有可无的事情。我想说呢，就是这么说吧，就是降义的反面是什么？您觉得？我觉得是什么哈？啊，其实用美术说，因为我觉得有时候接触到好多人，可是他对艺术有一个理解呢，是一个人先得最好喝点小酒哈，然后晕晕乎乎的，哗就来一下子，然后一看可能觉得不怎么样，揉了，然后再来，或者一下子就那一下子吧，不管怎么样一下子，那就不是降义。降义是慢慢抠哧的啊，对吧？你一块木头，你想给它弄平了，你用刨它，你一下一下来吧。然后当然就是画图，这个徐老师画，你要非常精心的去制作它的，那才叫降义。所以太多的，当然有的人可能他画了一辈子，都是那么一下子就最后也出来可能佳作哈。可是常常我觉得那个真是违背了，其实艺术里面它有一个制作，当然我们干的这活也是，你一块块砖垒，你就是真正你要是有一个材料，它是通过一个过程，可能还挺漫长的给它制作成的。它是多快好省的反义词。对对对，不知道啊。是。我最近到那个地摊儿，我就看到有一堆东西啊，它是日本印蓝印花布的时候模具，是厚厚的在刻在纸上的，刻得非常精细。那个放在地上都1000块钱，相当于50块钱嘛，就是这样的。我就买了，把它好看的我都买下来，到时候我也给你一个，那个，然后我就准备回来怎么干嘛呢？就像罗斯科的那种画一样的，我做一个框，把它贴在下面。它既有工艺，又有包浆，又有色彩，又有很多有趣的东西。它其实就是一个艺术品。你把它重新利用起来，再用它，真的，哎，这个就是在于发现嘛。对，这是很有趣的。那你当我女儿的干爹吧，教父叫他那个。就是逛小店的时候，你比如说看到一个设计的小的一个旧箩筐什么的，都很好看。真的，你放在家里，你就往那桌上这个黄花梨上一放，没错，一点也不输黄花梨的，它的美学上。因为一说这个什么讲究，就容易跟财富挂钩。人家很多人就是说，你们有钱，你们才能这样，对吧？其实我觉得真的不是这样。一个月挣几千块钱，也可以在你的消费层面上有讲究。像我，比如说看巴塞尔，或者看什么一些这个展呐，你知道我的一个感觉啊，就是说这个当代艺术啊，它至少对我们这些看不懂的人呐，有一个作用。比如说啊，我要兴起点兴致，我想买，对吧？但是呢，我比较不会买什么呢？就我看着没难度的。对吧？这是创意，当然是很厉害，有点技巧在里。对，就是说这东西我弄不出来。说实在的，我看了这个巴塞尔的艺术展之后啊，我就觉得好多呢，哎，我也可以做呀。它这很简单，几块砖头，怎么，哎，其实我就是说这也不需要什么钱，哪怕是自己在家里，是吧？所以说捡几块砖，哎，我装饰在哪儿，其实就是一个，就是跟爱穿衣服一样。他好像就是，哎，其实就是爱生活吧。对。那个意大利有一个艺术里面有一个流派叫贫穷艺术，就是这个艺术家呢，就选择的这些材料啊，就可能是一块破布，或者一块破木头，或者是一块什么东西，把它做成的艺术品，是很有名的一个流派，叫贫穷艺术。他就是说用材料方面也选择的时候，材料本身即是作品。对，所以什么都得，咱们得会想辙，有这种眼光才能美化生活。对，它也需要一种智慧啊。所以我老说这喝醉酒的例子，是因为我知道真的有艺术家是这样。我觉得不能喝醉了，应该是清清楚楚的想明白，在这个一种理性的过程里呢，生出一种就是这个也说智慧也好，想象力也好。如果真是晕的话，那个其实。起码是一种赌博嘛，谁知道这事往哪儿走啊？那要冷静。你刚说做艺术哈，也要冷静，想得清清楚楚。连买衣服也是啊，
不晓得你们有没有中了陷阱，去一些商店买衣服，经常买了回家你就不会穿了，在那边试穿明明好看的，哎，为什么好看呢？它的镜子，它的灯光，对不对？它那个距离，灯光打进来，你穿出来，我现在甚至还发感觉好好现，是不是他们诚心的？有的店那个镜子啊，好像有点变形，我觉得不是是好像就是是吧？就是啊我这在店里穿的我知道挺高挺瘦的，没错回家一看不对了，他那个镜子有问题。还有文涛所，以这个问题很好解决，你也买一个这种变形的镜子，搁在家里就完了。自我催眠了。还有一个店员的赞美，对，对不对？店员在旁边，好帅啊，这是最关键的你好帅对，那你就好了，就就是买。女店员，女不店员，管男女都好，那好帅，然后讲两句，你看你这种身材，哎呦，我都没看过其他客人穿的那么好看，这件外套这样，你就买回去，第二天穿起来，老婆说你买什么衣服啊？不过呢，这个啊，那你还得接着买，啊，对因为你现在是比较初级的。对对呀，我当然入门级了。啊，就是我在那个日本清景泽，奥特莱斯实际上是，我看上一件衣服，我喜欢，其实也是那种有点老，就是有点老派的西装，用很粗的呢织的，结果我那会儿胖，就穿在身上紧邦邦的，当然勉强吸着就能扣上。然后那个日本店员，我们俩也没有语言，无法沟通，他就是给我鞠一个躬，然后就摇头，然后又鞠一个摇头。反正我理解这意思，他否定了，对他给否定了。可是我当时就想，我也不能老这么胖下去，我就买这个衣服，哎回家一定有一天让他能穿上。哎，后来呢？穿上了，很久以后，削足适履。哎呀，这是爱美的人变成一呐。个励志的事儿。对，励志的事儿，真的，所以这也解决咱们这个老年问题啊，真的是就不颓唐，是自我的这个健康啊，你也会情况好啊。对啊，所以现在网络流行说精神小伙嘛。有没有听啊？精神小伙，对，有他们那一些，当然很多都乱七八糟的啦。一帮人，然后精神小伙，连走路都是这样，然后经常约出来打架哈。有个特别网络潮语啊，精神小伙，精神小伙啊，每个人都穿得像文涛一样，粉红的西装，我这像流氓吧？所以我觉得应该另外创造一个词，精神老伙。精神老伙，或是说精神老头，哎，像我上了年纪了，也要你刚说不颓唐，对吧？要精神的出来。要我说啊，这个爱穿衣服啊，就是臭美般。臭美的人没有年龄，而且啊，你要想美的不臭，美的香，你就得有一颗匠心呐。正如咱们的广汽本田冠道。专注豪华大五座 SUV， 传承精密机械工艺，匠心旗舰之作，哈哈，终于压上匠心了！谢谢3位匠心老师，谢谢。张开记。贝聿铭先生也是。Robert De Niro 啊。蔡元培穿那种很长的那种棉袍。最早开始春秋宝林，就福柯那一路的。白左。张自忠，
黄花梨出来一放，得那个普利兹克奖。本节目由匠心实力派豪华驾乘更自在的广汽本田冠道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怡宝至本清润菊花茶联合赞助播出。